我觉得张立胜提出这样的一个态度，其实就是希望说，你行政院要有一个办法，要有一个规定，例如说是中央政府补助一半，地方政府补助一半，或者是我们怎么样能够使这些业者在这段时间内，是不是不要再收集厨余？那么或者是使我们的这些养猪户在这段时间内改变他的方法，不要再用厨余的方式。那这个部分里面，怎么样辅导业者转型，怎么样辅导养猪户用厨余的养猪户他本身改变他的饲料方法，这个要有一个办法，要有一个预算，要有一个经费。那你中央政府的态度怎么样，我们地方政府的态度，那一定会得罪人。可是当他不怕得罪人，他是要保护更多的养猪户，保护更多的消费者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负责任的县长他所做的一个决定。那你一个中央政府的行政院院长，你是不是也应该考虑全台湾的问题？前天啊，蔡总统对习近平的这个回应，他提到那个心灵契合里面，蔡总统讲很清楚嘛，猪瘟的防疫啊，如果猪瘟防疫都不能合作，怎么心灵契合呢？蔡总统那边埋了伏笔嘛。其实我要跟主持人还有观众朋友们，我们很多都埋了伏笔，包括什么逼国际的企业改名啊，军机跟军舰绕台的，他都认为这不能构成心灵契合嘛。之前谈空屋，不是那个台中学院谈空屋，空屋哪里来？很多东西从大陆飘过来嘛。其实这些如果真的要操作的时候，我相信啊，蔡总统不会亲自出手，自然会有这个相关的这个特定媒体或是打手，自然会去把操作那方面了。但是主持人，我的看法是这样子。可是我们可以操作的议题已经很多了，可不可以不要再加猪瘟这一条？对，因为我是倒过来看，因为观众朋友提供大家另外一个思考角度，猪瘟哈，当然我们防疫很重要，那可不可以视为一个突破口？我给大家看，这个是我们的行政院，这是八部二会，内政、外交、国防、财政。教育、法务、经济、交通，那两会就是盟帐跟这个侨务委员会，那两会就不谈了。我请问观众朋友，这个八部行政院最重要的这八个部会，哪一个部会跟大陆没有关系？因为这个东西是逃避不了的，你它不会自动解决的。主持人，我的逻辑是说，你现在我们在谈的问题是猪瘟，因为它跟我们的这个历史文化同文同种，地理位置这么的接近。如果蔡总统你一直是用这种态度在执政的话，今天猪瘟的问题如果解决了，如果结束了，那下一个问题呢？你不能一直这样子在我就维持现状啊！你这个什么，你谈一国两制我不理你，你不能用这种态度跟中国大陆来往嘛？因为他就在我们旁边，他是全世界第二大的经济体，而我们跟他的互动这么频繁。刚刚这个蒋委员讲，那如果这个农历春节很多台商要回来。很多陆配、粤配，他们要回去，要往来这么多，这么的密切，这么的频繁。我们如果只看猪瘟这个东西，就会陷在那个猪瘟的框架里面。我说，我们用比较大的角度来看，你迟早是要面对这些问题的嘛。好，那主持人，我比较天真，你说，我希望猪瘟这个是突破口。就我刚刚讲说，如果蔡总统元旦的时候故意讲说，你猪瘟都不能合作，谈什么两岸一家亲？你很少听到蔡总统谈两岸一家亲这五个字。那他因为猪瘟这问题谈出来，我本来期待说，会不会真的因为猪瘟，两岸可不可以合作？难道就是我已读不回啦，你要什么资料我都不给你什么的，然后准备来互骂？我比较不希望看到这样的状况，我比较希望说，因为猪瘟，大家在不影响什么一中原则啦、九二共识、一国两制的情况下，这些民生的问题是不是可以大家哈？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正好是这个黄介正教授的这个大作哈，在联合报。人民的善意为两岸关系之本，我觉得善意的部分，在政治的问题还没有解决之前，民间的民生的善意的部分可不可以先行？小英总统讲到朱恩哦，说中国那个疫情没有通报是正确的。你想想哦，每一天啊，我们台湾每一天，不管是台商或陆客这样往来，少则10000多人次，多可能20000到30000人次，他没有提早，他们那边蔓延到22省了，他们没有提早通报我们。每天我们10000人次在往来，10000人次里面带来的这个肉品、肉类这些，您如果万一是在那里面夹杂的那些进来的，还好我们的边境检查很彻底，那还好我们台湾的公共卫生体系很健全，所以小英总统是根据实际的情况有感而发。那他身为国家领导人，不违背回文你刚刚讲的那一篇，就是两岸民间人民之间哈，这友善善意的这个不影响啊。
总统是国家领导人，他要看的当然要看全面的，不只是说人民之间的善意，那当然要鼓励，可是总统也要提出预警嘛，总统要做最后一道防线，他是第一道也是最后一道防线。对，王议员讲的我回应一下，就是说王议员你讲的我大部分同意，但我的切入点就是我们要怎么解决问题的、啊、如果照现在说、啊、你就走你的然后我就走我的，问题是无解啊。你要告诉什么？那问题是不要改管。你讲蔡总统的立场，我同意，他站在国家领导立场，他的立场是很清楚的。可是我们的问题，像朱温这样来，你也知道说每天这么多的往来，那怎么办？你等到我这边沦陷了，我就开始骂你，然后你再来骂我啊？谁叫你不承认九二共识，我就不通报给你了、啊。那个马英九当时签的协议我都不管了，互骂谁不会？互骂我很会啊。可是问题没有解决，这是重点了、啊。不会。小英总统只是讲出我们台湾的委屈了，他没有互骂，对的，没有骂。对，王爷，你要面对那怎么解决嘛？我们今天政论节目谈到，我们互相骂来骂去，我跟我中共不解决啊，中共预设那么多前提之下，还跟我们交流。那身为国家的元首，要保护我们国家主权跟人民呢、啊，他可以做任何妥协让步吗？我再一次强调哈，小的跟大的在对峙，我们台湾小，中国大，台湾弱，中国强嘛，这不可否认。小的跟大的对峙的时候，大的可以先让步，他可以说这是风度，他的气度嘛。那小的不能先让步啊，小的让步就是投降了嘛。哦，小者弱者对于大者强者不能先让步，因为小者弱者先让步就是投降，而我们台湾不能投降，我们没有投降的本钱。如果万一朱温爆发，两岸更有修美问这个，我就可能再补充说明一下哈。金哥讲的没有错，就说蔡总统他现在是不是在指责对岸隐匿疫情？可是事实上，金哥你的意思是，对岸把他们现在所有知道的东西汇报给我们的海基会、陆委会，这样子才叫有通报不隐匿，对不对？可是问题是，两年半以来已经本来就没有，不要讲朱温事件，连旅游客在台湾，如果说在大陆都没有办法，都是已读不回，未不读不回嘛。那政治上是卡掉了嘛？就是说政治上，因为对岸一直讲说没有九二共识，我就跟你官方上不往来。国台办跟陆委会已经没有热线，之前还有夏立言，还你好，对不对，张主任？现在没有了。那现在没有了，这个是台湾大家关心的大事，朱温，而且也是现在2019年1月，你在2018年8月的时候，大陆开始有疫情，他在跟世界相关的组织通报的时候没有。那就像 WHA 也一样啊，我们过去的几年马英九当总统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去 WHA， 可以去跟世界各国的卫生组织交换讯息，那这两年也不行，那一样是要感觉台湾嘛，因为这基础是一样的。可是中国大陆他已经跟你讲，就是我不要跟你有任何的官方的往来、会面、会谈或资讯，因为我们没有九二共识嘛。那现在又谈回，就是说，所以现在如果台湾有问题，都是你要负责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说法也对也不对啦，这样子会变成台湾所有的事情都要。所以没有错。那现在问题就是在中国大陆，中国大陆讯息我们可以自己去查。我再讲一点，我们可以自己去查国际上相关的通报。他没有通报，我们可以上联合国的对，但是他并没有，他并没有打电话跟说，王议员吗？我是这个对不对？我是这国台办主任，我是马晓光，我跟你的报告一下，我没有，我们现在是断绝的。我们只是政治上是断。你都不要对我就好，暗都唔通公开你爸干，讲的那么肉麻，下面两岸一家亲什么吼，都打了一头不要这样子的吼，你敢这样对我了嘛？那我们也接受了嘛？中国大陆是说，如果你承认一个中国，这个要澄清一下了，就是说。中国大陆，我们一直在多次的强调，大陆没有隐蔽疫情，在第一时间就已经向联合国通报了，而且是不断的跟联合国通报。台湾也在第一时间从联合国那边得到所有的疫情的一个讯息，所以台湾的防疫局里面每一天都有在更新啊这些资料，而这个资料的来源来自于两个地方，一个是来自于联合国的资料，一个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通报资料。这个在我们的防疫局里面的官方的网站上都有告诉你说，它的资料来源有两个地方，一个是中国大陆的通报资料，一个是联合国的调查资料。这两个资料都有，而且是每一天都在更新。所以我觉得蔡总统不应该制造这种，我觉得个人可能是属于一种相当有可能的一种假新闻，也就是说，蔡总统知道。其实现在就是讲说，万一台湾真的爆发非洲猪瘟，这个原因也不会是因为中国大陆隐匿疫情，因为他没有隐匿疫情，他都有通报，有吗？那所以有发生，我们要自己检讨自己。兄弟，我补充30秒，而且是我们的官方的防疫局里面公布的嘛。观众朋友看一下哈，因为今天是1月4号嘛。
那最新一报就是1月3号，这是我们昨天报的，这是我们自己的防疫局的网站，这里有没有国际的疫情？中国大陆2019年1月3号，对嘛？然后它的各地的这些数是有的啦，就是都有，这是农委会的哈，这是我们农委会的网站。那它当然就是跟刚赖老师讲说，这个资料是可以去查得到的。这个后面就是的资料的来源，一个是来自于联合国的农林，一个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通报资料，所以每天会有一报了哈。但是坚哥讲的是说，这个资料不是中国大陆直接给我们，是我们自己在运营。他给联合国的，联合国上面看到这个电子讯息差几秒钟，那个就是上榜的通知给你，可是你可以上网去查榜，大概是这意思。所以呢，现在政府单位如果要告诉我们说，万一不幸有了一个最坏的准备，就是我们爆发疫情的话，是中国大陆没有好好的管制，没有通报我们，所以我们才发生疫情的话，这恐怕很难说它是事实啊。因为呢，这些资讯可能在网站上，我们自己的农政单位上面都有。万一如果真的发生的话，恐怕是我们自己的防疫网有很大的漏洞，这才是重点啊！不要到时候又说这是别人害的，可能我们自己要检讨。